生，也走不出被困的沙漠牢笼，最终他被晒成了干尸而悲惨收场。这里是地球上环境最恶劣之一的地方，撒哈拉沙漠年降水量普遍不足100毫升，极端的高温气候令这里的动物在夹缝中求存。这只彩虹蜥蜴似乎已经习惯生活在干旱的环境，它的体型较小，在岩石上容易找到庇护所。同时，蜥蜴的鳞状皮肤能够锁住宝贵的水分，但是它也有需要喝水的时候。在这个贫瘠的土地上，并非完全没有水源，在这个高耸的山岩下面，却拥有一个神奇的水坑，它为许多疲惫的沙漠游客提供解渴。这看似平静的水面，实则水里面暗藏杀机。动物们想要靠近水池喝水，它们必须要警惕水里的鳄鱼。令人不可思议的是，撒哈拉沙漠的中央竟然有鳄鱼存在，在整个水池中布满了许多的鳄鱼。如果稍不注意，任何猎物都有可能命丧于鳄鱼池。而沙漠中为什么会有鳄鱼存在呢？早在几千年前，这片土地并非是沙漠的景观，相反，曾经这里是草地丛生，土地肥沃，鳄鱼可以栖息于广阔的水源中。过去撒哈拉地区存在一条特提斯海，被2块古老的大陆所环绕。随着板块的运动，特提斯海逐渐收缩，撒哈拉地区的夏季风逐渐减弱，导致这里的气候逐渐干旱，土地逐渐沙化。历经几百年的影响，曾经属于鳄鱼郁郁葱葱的沼泽，如今变成了地球上最大的沙漠之一。而这个水池是方圆160公里内唯一的水源。与其说这是属于鳄鱼的沙漠绿洲，倒不如说这是一座囚禁鳄鱼的沙漠监狱。被困在沙漠中的这些鳄鱼，由于他们的祖先没有及时逃离这里，最终这些囚徒一辈子都走不出去。而他们的远亲在郁郁葱葱的那个时期，早已经摆脱了牢笼。水面上发生的任何动静都会引起鳄鱼的竞争，它们的食物非常稀缺。此时，一只正在迁徙的蜂鹰停留于此，它正要停下来解渴，可它不知道这是一个鳄鱼池。蜂鹰不但要解渴，而且它还去到水中降温。几头饥饿的鳄鱼蜂拥而上，趁着蜂鹰不注意，鳄鱼立即发动攻击，水面上掀起了一阵波浪翻滚。几头鳄鱼争先抢食，随着水池变得平静，鳄鱼早已经吞食了猎物，但是一只蜂鹰根本喂不饱它们。这些鳄鱼囚禁于此，而没有食物，它们极大可能会被饿死。但是鳄鱼选择自由的话，那么结局也会是悲惨收场，要爬行